但是有一样东西可以使你的命和运全部的改变，那就是我们的佛法。师父，弟子给师父请安。哦，谢谢谢谢。好，起来吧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卢军宏菩萨，感恩师父。老妈妈抓紧时间吧，老妈妈抓紧时间啊。感恩祈求师父给我儿子看一看，1982年属狗，我想给他看看他的身体，他有乙肝。很长时间了，一出生没多久，鼓掌，体检就有了。对的，我告诉你，现在他的乙肝呢、蛮麻烦的。他现在的肝里边呢，一些细胞啊，细胞源损坏很大。这个孩子呢，现在外表看不出，实际上呢，整个的人没有精神，没有力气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而且呢，对的，自信心又不够。对的。老妈妈听得懂吗？是的。我现在看到这个肝呢，基本上有1/4的地方啊，就是整个都不是太好用了。你能不能一边给他治疗，一边不停地给他念经？因为我看到的他身上的是一个老伯伯，年纪大的。你这个孩子有没有爷爷或者外公给他领养过啊？就是很喜欢他的。没有领养过。不是领养，就是有没有一个长辈，年纪大的老伯伯，就年纪大的老人家。有很喜欢他的老人家。过世的。过世的有。有吗？有。他的太奶奶特别的喜欢他。人瘦瘦的。对对对。头发往后梳的。啊，对对对。眼睛不大。对的。鼻子很大。对的对的。对的。感恩师父。在你儿子身上，你把他好好的超度走了，你的孩子很快就会好了。感恩师父。明白了吗？但是他要的小房子非常多。多少？700张。好，一定念。好吧。好的。感恩师父。还有什么问题？他的工作还可以吗？他的功课是吧？工作。哦，工作啊。啊。老老实实的一个孩子，胆子很小。老板是喜欢他。对对，特别喜欢他。但是这个孩子没有创意，就是说不会往前闯的，就是说他做不了老板，他只能做一个员工，挺好的。他不会，老板不会把他去，就是把他 fire 了，就不会把他开除的。你就让他安安心心的去做。但是这个孩子以后最大的问题就是婚姻，因为他对婚姻啊会没有信心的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师父，所以多给他念一点大吉祥天女神咒。好的。好吗？好的。让他感情稍微好一点。好的好的，感恩师父。还有一点，你以后少跟他讲话，因为你命很硬。你给他很多的压力。所以他从小看见妈妈就很喜欢又很害怕。对对对对。是的，非常对。是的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你多念点心经。好。好吧。好的。这个孩子你现在讲的时候我已经看到他了。挺好的，我会加持他的。好。感恩师父。感恩师父。我两岁的小孙女说要去澳洲送牛粮糖给卢爷爷。谢谢卢爷爷。谢谢卢爷爷，就喜欢吃糖了。他老是说要去找卢爷爷。他还会练，就2岁的时候就会练准提咒、往生咒和那个
姐姐咒。姐姐咒，对的，师父，谢谢。好啦。好，感恩师父，叩谢。嗯，想想看，我们在两岁的时候我们在干什么，谢谢，我们浪费了多少好时光啊，所以一定要抓紧时间呢。嗯。